这里喝闷酒吗？ 看到我不高兴？现在宋有琪身边的女人，我可一个都不认了。笑什么？我让你推掉伊斯特公司，可是我没让你得罪他们啊。他不想跟我们合作，随便找借口罢了。你真是一朝被蛇咬。 是您怕井绳啊？我看起来除了一点骚气外，哪来半点心气？对，之前我是跟宋有起工作，可现在我是你的人了，是你不让我辞职的。用人不疑，疑人不用。 可笑琪说：“你跟宋有琪是一伙的。”你到现在还相信他的话？小琪的事情你知道多少？你还想知道什么？谢谢。好，我告诉你，他想你告诉我，一年之内。 就可以把你拿下，借我台湾立案，一个月就拿下了。你还知道什么？我觉得你很白痴啊！我问你，你跟他第一次上床，是不是床单上有血？那是他花钱买的，贞操鸡血。 什么？鸡血？我知道，在这个时候，我不应该说这些话。可我担心你，我不愿意你为了消息堕落下去。 我觉得你应该把心放在事业上。接下来，公司该怎么办？我倒认识一家环境修复公司。之前我在宋慕琪那里工作的时候。 因为土壤净化这个环节，接触了是一家德国公司，很有实力，给的价格也很优惠。孙有奇太吝啬，不愿意多出钱，被赵华英抢走了中国合作授权。哎，你该不会是让我求赵华英吧？他现在巴不得我死都来不及啊！ 上面呢？哎呦，我这。
景浩，你怎么会跟景浩在一起？你没看到吗？他喝多了。景浩，你还没有回答我的问题。怎么了？好像很不欢迎我呢。这嫁入豪门的阔太太，果真过得不错嘛。不过我就纳闷了，你怎么好意思继续待下去的？我想跟你谈谈。现在吗？当然是现在。未来，你别走，我求求你，把我从这个家带走。好，我不走，乖乖的，我下楼给你盛碗汤去。啊，给你盛碗汤去。到底想干嘛？我能干嘛？你不要动不动就一副盛气凌凌的样子好吗？现在的小三儿可真不得了。你嘴巴给我放干净点儿。对待你这种女人，李树就免了吧。你说什么？这可不是我说的，是你老公和我喝酒的时候一口一个婊子的叫你。宝宝捡起来，你打上瘾了是吗？宝宝捡起来，滚！现在就从我家里滚出去！李天，你醒醒，你醒醒，醒醒！干什么？快起来，快起来，起来！哎，我告诉你，告诉你，景浩回来了，还跟着个女的。啊？啊，不是不是，他喝多了，那个女的把他送回来了。他的事儿你别跟我说。那是你的儿子，我不跟你说，我跟谁说去啊？我听说，景浩现在那个女秘书是萧琪的同学，你说，他们俩会不会又……我正在查他的底细。结果出来之前，你不要胡思乱想，好不好？不是我胡思乱想，那萧琪以前不就是景浩的？你消停一下啊！今天先睡觉，有话明天说。哎，睡觉睡觉。喂，喂，你在哪儿？怎么一夜都没回来？你是不是跟佳思在一起？你们俩是不是联手欺负我一个人呢？喂，说话呀，别装死！我警告你，你可以不回家，但你不能不去公司啊！你知不知道这两天公司乱成什么样子了？你再不回来，你后果自负。喂，喂。
喂，你好。喂，郭阳啊。啊，叔叔是您啊。你好。这两天，佳思是不是跟你在一起啊？是啊。叔叔，其实我早想给您打电话来着，是佳思不让，他这两天都住我家来着。啊，不过叔叔您放心，我们家是两张床。好，你帮我好好照顾他吧。这孩子啊，这被我宠坏了。不，这叔叔您放心，他在我那儿能吃能喝，活蹦乱跳，什么事儿没有。啊，对了，胡杨，叔叔有点事儿，想找你帮忙。对，叔叔，什么事儿您说。嗯，你和萧琪是不是还有联系啊？叔叔，您是想……没事，就随便问问。没事，没事了。你忙吧，忙吧。叔叔再见。喂，佳思，刚才你爸打电话给我了，我跟他说你在我这儿呢。谁让你告诉他的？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不是怕他担心你吗？你这女儿怎么一点也不孝顺呢？好，好，好，随他去吧。你晚上陪我去酒吧吧，我都快无聊死了。你现在在我们家干嘛呢？我在家具城买家具啊。你买家具干嘛？还能干嘛？我要趁你不在，把你家那些破古董通通换掉。我说你个汤圆，你就不能勤俭持家一点啊？你这样以后谁敢娶你啊？正合我意，反正我早就想孤独终老了。你买家具可以，我可没钱还你。知道了，见人就是矫情。拜拜。
谢谢，经常过来吗？我发现你最近对消息特别感兴趣。有吗？才没有呢。哎，你看那个架子鼓真好看。消息也会打架子鼓。是吗？我也特别喜欢，我正准备学呢。 你知道吗？其实我内心是个朋克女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呀。怎么了？我们走吧。没事，别怕，我在这儿。 你想干嘛？你最好离得远点。不关你事，贾斯，我能跟你好好说句话吗？贾斯，你的诅咒真是太灵验了。我想新闻你也看到了吧？ 不关我的事，贾斯，我来是想跟你好好道歉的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是我错了，我求你，我求你不要再诅咒我了好吗？贾斯，到现在我才知道，你对我才是真的好，你比萧琪更爱我。贾斯，我会好好补偿你的。干嘛的？贾斯，我们复婚吧。啊！滚！ 你无论发生什么事情都不给你离开萧琪，否则我会杀了你！你别在这吼什么忘了疼你！你有病是吗？你们怎么会在一块儿？你们当什么关系？你们啊！你少在这装英雄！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跟萧琪是一伙的！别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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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
对不起啊，刚才我……佳思，你别哭了。原来我之前爱的人是这样一个男人，他根本就不爱我，他根本就不配爱我，对不对？对，他根本就不配，根本就不配，佳思。我以前为他受了那么多苦，一点意义都没有。 你为什么不骂我？你为什么不早点把我骂醒呢？我当时想骂你来着，但是我不是怕你难过吗？真傻！我送你回家，你们家那个母老虎不会吃萝卜，吃的就是你。 你就不能多陪我说句话？那时候拿给再说吧。猜这是什么？不想猜。我准备了很久，想送你妈妈礼物，一定会喜欢的。我劝你还是别白费心思了，我妈根本就不带这种东西，就算是带，也没必要。收起来吧。 可真够沉！停车，给我下车！我快要吐在你车上了，快停车！哎。
别跟我！你怎么了？怎么，像山寨你好姐妹的老陆啊！我告诉你，像你这样的女人，我根本就不喜欢。我到底做错什么了？你可以告诉我，我改还不行吗？别管我，我让你离我远点。我是个有夫之妇，我有老婆有孩子，你知不知道？ 你误会我了，景浩，我没有那个意思。以后你们女人说的话，我都不会相信的。我的心让女人伤透了。我现在请你走，请你走开。景浩，我让你滚呐！我让你滚，你听我听到，你滚！ 今天要不是有人拦着，我非打死那个混蛋！陶燕儿，你这一路上没说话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哎，刚才那个女人，她是谁啊？刚才？对啊。啊，那是微澜，萧琪的朋友。 萧琪怎么会有那样的朋友？你在担心萧琪？才不是呢，我就是不想再有人受到伤害。<笑>我就知道。你知道什么呀？不是，陶媛儿，你买这么多东西，这大沙发、这电视、音响。 电视锅不是你得花多少钱啊？不是，这我这存个全没了。你俩行了，他把你吓的。我这是一个都是千挑万选回来的，这沙发、这电视都是在二手市场买的，这总共加起来还不超过5万块钱呢。我是不是特别会过日子？真的？我决定了，我以后呢自己找工作，自己挣钱。5万耶，还没算大手大脚。对啊。 哎，你找工作，我怎么觉得你在黑色幽默？像你这种大手笔，看来我的年薪是养不活你了。胡杨，我妈打电话来了。你妈呀？接不接？你接，你接，我接。你就说，你随便怎么说。我觉得吧，还是你接我不接。胆小鬼！ 不是，爸，你找我啊？啊，伊士特公司已经中断了和我们的合作，他们的老板对你的印象非常好，看能不能跟他沟通沟通，争取再合作。好，可是我听说景浩自己有在找一家德国的公司，如果我再去找查尔斯的话。 这不是火上浇油吗？这个家伙，他要是敢把情绪带到工作上，看我怎么收拾他！爸，上一次我跟您讲过，孙有奇针对赵攀两家阴谋的事情，还有那个微蓝星公司的事情，您查过了吗？还不完全清楚。这个孙有奇一直以为他父亲的死。 跟我跟赵焕英有关系，而且一直想报复赵攀两家。我们这个积怨是太深了。至于那个微澜，不管他是什么背景，咱们还是提防为主。必要的时候，我开除他。爸，我就是害怕这个时间一长，又生变异啊。有天，景浩回来了。 你快去看看吧，不知道出什么事了，脸上还挂了彩。什么？
景浩，你怎么又跟人打架了？闺女滚！混账东西！你口口声声骂人家萧琪阴毒，可人家每天无缘无悔的为这个家在操劳，你倒好，整天不务正业。你说说，关键时刻你哪一次比人家萧琪强啊？是啊，爸，你说的没错，我他妈就是个窝囊废。 算是看清楚了，在这个家里，我地位最低了。怎么了？你儿子就是个蠢货，这下你满意了吗？景浩，景浩，没用的东西，你会有什么出息？爸，你别生气了，景浩会这样，也都是因为我。我跟他喝了好多，要不我上去看看他吧。你休息吧，别理他。夏琪。 你还是上去劝劝他啊！哎，爸妈，那我就先上去了。别喝了。 又出去喝酒了，跟薇兰吗？是啊，我们喝了很多的酒，而且还做了不该做的事情，怎么了？不错，知道不该做，还做，挺有胆的。 那我也没你有胆吧？你都这样了，还把爸妈哄得服服帖帖的，我真应该佩服我老婆是这么的有才情啊！我们潘家真是太需要你了。我先睡了，我明天还要带恩恩出去呢。你少拿孩子的脑子来！恩在你眼里是什么？难道不是你嫁进潘家的砝码吗？ 你听谁说的？薇兰吗？听谁说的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万万没有想到，你居然拿孩子当做你实现你毒计的工具。你这个女人真是太恶毒了！潘景浩，你疯了吧？你忘了吗？当初是谁进谁的房间？你忘了吗？ 我都快已经受不了我妈妈的爱情，我决定要离开你了，是你，你跑过来告诉我要对我负责任的，难道这一切你都忘了吗？你告诉我，胡杨为什么要给我打电话？他是怎么知道我号码的？难道是巧合吗？还是你设下的骗局？我万万没有想到。 居然残忍到告诉我，你跟我在一起是第一次，这是夏天，你真是把我的潘景浩的人给毁了！你告诉你还要怎么样？潘景浩，不是我，是宋又琪，是薇兰，我已经决定跟你好好过一辈子了。我发誓，我要是骗你，我出门被车撞死！你给我闭嘴！到现在你还在狡辩是吗？ 啊！没有，我没有。你胡成了是不是？是我跟胡杨串通好了，我让胡杨来骗你，我跟他一起把你骗成这样，你满意了吧？满意？你把胡汉景浩害成这个样子，到现在你告诉我，我满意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 你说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因为我爱上了我妹妹的丈夫。因为我爱你，我真的真的很爱你。骗子！你还要骗我多久？你告诉我，是不是你的骗局？你还要骗我多久？我没有骗你，我没有骗你。
你在我面前是怎么演戏的？潘景浩，你放开我！潘景浩，潘景浩，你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站着，小琪，你给我过来。再也不要这么做了，我会试着原谅你一次。可是，如果你和解的方式只有这一种的话，我会选择自动放弃。是个男人，就做点男人该做的事情，别让我瞧不起。为什么要给我打电话？他是怎么知道我号码的？原罪你的是什么？难道不是你加进潘家的砝码吗？难道不是吗？知道，我没有资格叫你名字，也没有资格让你叫我一声爸。
实话实说吧，你是来看我笑话的吧？抢走你女儿老公的女人，大半夜的被家里赶出来，正好被你看到，怎么能解恨吗？我希望你能过好日子。现在吗？以前呢？以前你干嘛去了？你享福的时候有想过我们在过什么日子吗？你没有，你一分钟都没有吧？我知道，我以前对不起你们，我知道你们恨我，我也恨我自己啊。我不恨你，我为什么要恨你？我该报的仇都报了，我干嘛还要恨你？嘉玲，你真的快乐吗？你要不是因为恨我，你会走到今天这一步？是啊，有些恨十几年前就已经扎在肉里了。嘉玲，你别走，放开我。你去哪儿啊？你妈妈他们过得还好吗？不知道，我就告诉你，死了，都死了，就差我了。怎么死的？你放开！你骗得了我吗？你骗不了我。嘉盛怎么死的？你会不知道？他们到底怎么死的？够了，放开！不要进来。病人心脏病发作，抢救需要家属签字。你是病人家属吗？我到底是不是？不是就赶紧叫家属，抢救病人很重要。我是他女儿。那你赶紧在这里签个字。小琪，小琪，你们来了。我昨晚手机关机了，早上起来才看到你的信息。堂叔病情怎么样了？现在已经好多了。护士，我爸现在怎么样啊？放心吧，血压已经恢复正常了。多亏了这位小姐送来的及时，再晚送几分钟，麻烦可就大了。谢谢。